老夫人既已确认本府身份，有什么冤屈可以说了？还请包大人并退左右。老夫人，本府随侍皆是心腹。老身的冤屈非比寻常，就连张毅也不能留下。娘，也罢，你们都退下。是。老夫人，可否容学生在场？你是？学生公孙策。哦，你是包大人身边的文胆谋士，你见多识广，足智多谋，有你在，可以助包大人一臂之力，你可以留下。多谢老夫人。老夫人，如今可以说了。抱歉。老夫人怎可用皇家口吻称呼本府？依法论罪，便是犯了欺君大罪。哀家原本就是皇宫中人，如此称呼有何不可？老夫人说是皇室中人，但不知是哪位王爷亲眷，来自何州何府？哀家本是赵氏家眷，来自包青之长的开封府。老夫人，皇室宗亲大多居住于京城之中，不知道当年老夫人的府邸坐于京城何处？皇宫内院。皇宫内院乃是皇上宝眷所居之处，不可恣意妄言，惹祸上身。哀家何曾妄言？皇宫内院的玉晨宫，便是哀家的居住之所。住口！本府念你双目失明，年事已高，又恐你含冤莫白，负屈难伸，这才亲自前来查明原委。如今你却信口雌黄，胡言乱语，还不速速将实情相告，否则莫怪本府依法治罪，以正治听。报长，你怎敢断言哀家是信口雌黄，胡言乱语？但玉晨宫虽是宫中贵妃所居，然而却已荒废多年，无人居住。20多年前，哀家就住在玉晨宫。30年前，玉晨宫所住的乃是先皇在世之时的李贵妃。哀家入住之前，娘家本姓李。本府不知你是由何处听来宫中之事，然而那太妃李娘娘早在20年前便已仙逝归天，朝中文武百官无人不知，你又怎敢虚言假冒？包青指的可是20年前烧死在冷宫的李贵妃。你怎知李娘娘曾在冷宫？哀家知道的不仅仅如此。若不是当年人人都知道哀家已死，哀家又怎能逃得出宫来？如今哀家又怎么能在包青面前揭发这段耸人听闻的
宫闱秘史呢？老夫人之言的确耸人听闻，只是事关重大，又事隔多年，一时之间恐怕还难以查证老夫人所言是虚是实。不知老夫人要如何取信于包大人啊？公孙先生果然是心思缜密，若是哀家拿不出证据，不但取信不了包大人，哀家的20年冤屈，恐怕也永无昭雪之日了。不错，本府一生办案，讲求的便是真凭实据。倘若老夫人提不出凭证，抱歉，无需担心，哀家有先皇所赐，20年来珍藏遗物，从不敢随便离身。哀家等候的就是这一天。这是先皇御赐金碗，也是能证明哀家身份的唯一信物。这金碗当真是当年先皇御赐，岂能有假？普天之下只有2枚，哀家有1枚，还有1枚，还有1枚刻有金华宫刘妃。可是当今刘太后，不错，就是她。当时距今已有20多年了。2位爱妃坐。2位爱妃，朕还一直担心呢，膝下无子，继位无人。如今可好了，2位爱妃同时有孕，看来朕可以不再操心了。皇上，洪福齐天，2位娘娘一定能让皇上得偿夙愿，产下太子，入主东宫。好，说得好，陈琳，奴婢在。朕要你准备的东西可曾备妥？回皇上，奴婢早已准备妥当。快去拿来。是。啊，2位爱妃一向情同姊妹，如今又同时有喜，这非但是朕的福分，更是赵家之幸，朝廷之福。为此，朕命陈琳派人打造金碗1对，内藏夜明珠1枚，这2个金碗，2位爱妃1人1枚，随身佩戴。今天真是朕的好日子。好，来了。2位爱妃，玉晨宫李妃，金华宫刘妃，这2个金碗之上均刻有2位爱妃姓氏，你们要好生收藏啊！谢皇上恩赐。啊，免礼免礼免礼，别动皇儿的胎气。坐。谢皇上。
不用谢朕，要谢就谢你们身上所怀的龙子吧。陈琳，奴婢在。记住朕的口谕，梁外妃倘若生男，朕就封为太子。奴婢遵旨。可是，怎么？倘若两位娘娘均产下龙子呢？没关系，长者为大，先出生的就是太子。是，奴婢记下了。奴婢立刻通知朝廷记侍郎，转传皇上口谕，记载于册。对了，还有事。自从皇后病逝之后，朕就一直为立新后。所谓母以子贵，太子之母就是国母。两位爱妃，日后是否能执掌后宫母仪天下，那就看你们谁先替朕生下太子。这枚今晚就是如此而来。20年来哀家，哪怕是穷困度日，窘迫生活，也从未有过变卖之心，甚至连义子张毅也从未见过。大人，抱卿可是信不过哀家？御赐金丸是否为真，日后当可查证。然而，宫闱之内诸多情事，若非亲自经历，单凭传闻，绝不会如此详尽。便是陈琳陈公公告老还乡之时，也曾与本府多有往来。30年前的事，究竟是真是假？本府心中已有决断。你怎么说？臣开封府府尹包拯，叩见娘娘千岁，千岁。抱卿平身。谢娘娘。苍天啊！我总算是等到这一天了。苍天有眼。启禀大人，老夫人已在厢房安置妥当，属下找来当地朴实妇女伺候梳洗换装。可曾有人打听他的来历？回大人，属下已按大人指示对外宣称老夫人是大人失散多年的远亲，请大人放心。好。老夫人的真实身份，只有本府与公孙先生知晓。时机到了之时，自会告知尔等。在此之前，要绝对保障老夫人的安全。回大人，张龙、赵虎亲自带人守在厢房门口，不许任何人接近。那张毅如今何在？属下将他安置在庙内暂住，不准他踏出庙门半步。为防走漏消息，也只得暂时如此了。退下。是。大人，老夫人的行止，大人打算如何安排呀？此事太过棘手，先皇宠妃流落民间，却又在20年前传出死讯，这其中必有隐情。
故而本府将他接回庙中，待问明原委之后再做定夺。老夫人，大人和公孙先生来看望您了。你们守在门外，不得让任何人惊扰。是。包拯叩见娘娘。啊，免了免了，坐吧。谢娘娘。20年了，哀家几乎已经忘记打扮光鲜洁净是个什么样子。娘娘委屈了。不，为了等候今天，再多的委屈，哀家也心甘情愿。娘娘身份特殊，为防走漏消息，增添无谓的困扰，包拯自作主张，将娘娘接至庙中，并以老夫人相称。权宜之计，还请娘娘不罪。你处事谨慎周到，哀家又怎么会怪罪于你呢？此事的确必须隐秘，甚至当你将全盘往事了解之后，哀家还在担心你敢不敢接这个案子呢？娘娘何出此言？只因哀家的冤案牵扯到2位当今最为显贵的人。是哪2位？一位是当今的6太后。娘娘不是说太后昔日与娘娘情同姐妹，此案又怎会与她有关？情同姐妹，哀家落得如此地步，全都是拜她所赐，被她所害。当年哀家的预产期比她早，临盆之际，先皇来到玉成宫探视。爱妃啊，太子就在爱妃的腹中，就看他打算什么时候出来了。皇上怎么又来了？现在是男是女还不知道呢。皇上怎能肯定一定是男婴呢？错不了，产期就在这几天，朕有十足的把握。是啊，一定是位太子。如果明日出生，可就和八王爷同月同日生辰了。哦，哎呀，朕差点忘了，明儿个正是玉帝的寿辰呐。真巧，若是能和八贤王一样的生辰，那日后肯定和八贤王一样贤德。但愿如此啊。陈琳，奴婢在。去御果园采些应时果品，与八贤王送去。奴婢遵旨。爱妃啊，你怎么了？没什么，只是在临盆期间，臣妾有点心慌。没关系，头一胎嘛，总是在所难免，别担心。首席产婆早已准备妥当，随时会进来的。爱妃，你怎么了，爱妃？爱妃，快生了，快生了，快生了，快来人啊！找产婆进来，快找产婆进来！是。哎，爱妃，别慌啊，马上就好。
使点劲儿。再用力。使劲儿。快了。但不知娘娘当年所生是男是女？不论是男是女，等哀家醒来以后，出生的婴儿就变成了不知名的怪物。此话怎讲？郭槐与产婆尤氏勾结，趁乱将婴儿以剥去皮的狸猫调换。先皇得知，一怒之下将哀家打入冷宫。其实这一切全是刘妃在暗中指使。娘娘，可否容学生冒昧一问？公孙先生请讲。当时娘娘历尽昏厥，怎知使郭槐与尤氏勾结？又怎知全是刘太后暗中指使呢？公孙先生问得好。在哀家被打入冷宫7年以后，陈琳来到了冷宫，将刘妃的阴谋一一揭发。哀家那个时候才知道，自己产下的真是个男婴。陈总管虽是先皇驾前的首领太监，却又怎会知晓如此隐秘之事？当日陈琳去御果园，在返回的途中，巧遇金华宫的宫女寇珠。陈公公，陈公公，寇珠，你这么鬼鬼祟祟的，是不是做了什么亏心事啊？请公公救命！救命？救谁的命啊？救你？不，救他。啊，这是哪儿来的婴儿？是李娘娘方才生的太子。你怎么把太子给偷出来了？是郭槐郭总管勾结产婆，用死狸猫把太子换出来，要寇珠，求公公救太子一命，公公救命啊！郭槐把太子换出来干什么？他要寇珠把太子掐死，埋在金水桥下。啊！这种事他也敢做？就是抄家灭族也不足以赎罪呀！郭总管是受了刘娘娘的旨意。住口！你好大的胆子啊！你是金华宫的宫女，刘娘娘是你的主子，你竟敢造这种谣！不是寇珠造谣，刘娘娘亲口交代寇珠要听郭总管的调判，的确是娘娘的旨意啊。刘娘娘和李娘娘情同姐妹，怎么会？难道是为了争夺正宫娘娘之位？李娘娘产下了太子，皇上就要封她为皇后？一定是这个缘故。公公，你快把太子带出宫去，如果被郭总管发现，恐怕我们都得赔上性命啊！干下这种大逆不道的事，一定会杀人灭口。可是我能把太子带到哪儿去呢？哪儿都行，只要出了宫，先保住太子的命再说。寇珠，你是刘娘娘的心腹，否则她不会让你参与这种事。可你为什么要背叛她呢？公公，寇珠虽然只是个下人，
可是还懂得道理。太子是皇上的亲骨肉，大宋朝未来的君主。只要是大宋子民，人人都该拼着性命的保护他。再说，孩子是无辜的，不能让他成为争权夺利的牺牲品呢。寇主，你这丫头的忠义之心，更显得郭槐和刘娘娘的卑鄙险恶。你放心，就算拼了我这条命，也要把太子安安全全的送出宫去。多谢公公成全，多谢公公成全。不，身为人臣，这也是我该尽的本分。寇主，你自己要多加小心呐。是。竟有这种事，这不仅是耸人听闻，简直是匪夷所思啊！若说出去，的确是让人难以置信。不对，那陈琳既然将婴儿送出宫去，想必有个去处。娘娘应当不会不知。不错，哀家知道他在何处。娘娘，陈琳带他去了南清宫。南清宫是八王爷的府邸，难道说八王爷也知道这件事的来龙去脉？不仅如此，八王爷还把他带到自己府邸，与其他皇子一起抚养。娘娘适才言道，此案涉及2位当朝显贵，这第2位，莫非就是当今皇上？而当年襁褓中的婴儿，也就是如今的大宋皇帝。正是。好一位贤德忠心的八贤王！大人，难道当今皇上不是刘太后所生？因果报应。在哀家被打入冷宫以后，他虽然也生了一名男婴，并封为东宫太子，他自己也如愿以偿地坐上了正宫之位。不幸的是，太子6岁时得病身亡，终究还是落了一场空。先皇伤心之余，从此沉溺于道家之学，并由诸王皇子之中遴选太子。八王爷便是趁此时机，将先皇亲子送入宫中，保住了先皇血脉。然而，当时八王爷因何不向先皇禀告此事呢？后宫权力倾轧，自古皆然。当时若是揭发此事，非但难以取证，甚或危及太子性命。八王爷隐忍不报，也是情非得已。包大人不必介怀，对八贤王，哀家感激还来不及，又怎么会责怪于他呢？只是，却让娘娘平白承受了30年的冤屈凄苦。不，得知皇儿安然无恙，哀家已心满意足。既然八王爷要隐瞒此事，那为何陈总管却在7年之后去冷宫禀告娘娘呢？皇儿7岁进宫时，
意外闯进冷宫。哀家见他与自己被换走的孩子一般年纪，也许是母子天性吧。哀家就将先皇所赐的玉佩转赠于他。八贤王见玉佩心生不忍，所以才命陈琳前来传话。娘娘，有人看您来了。冷宫静地，又有谁会来看我？回娘娘，是奴婢陈琳。是皇上派你来的？不，我真是痴人说梦话。我打入冷宫已经7年了，皇上从来没有来过这里，他怎么会派你来看我呢？娘娘受的委屈，奴婢全知道的。你怎么会知道？连我自己都渐渐相信，当年生下的是个怪物。不，娘娘生的是一位皇子，是皇上的嫡亲血脉呀。你说什么？7年来，小皇子一直在八王爷府邸。你说什么？你再说一遍。八王爷谎称是自己亲生，而且蒙圣上钦点为东宫太子啊。东宫太子？你是说，日前误闯冷宫的那位太子，是本宫的亲生骨肉？正是啊。八王爷唯恐小太子被奸人所害，因此隐瞒至今。娘娘赠给太子的玉佩，八王爷看到了，未免娘娘担心，才要奴婢前来禀告娘娘啊。果真。苍天有眼，我那皇儿竟安然无恙。娘娘，八王爷特别交代，此事切莫声张，若要被奸人得知，后果就不堪设想了。是谁？是谁如此心狠手辣，连八王爷都如此顾忌？皇上潜心修道，不理俗事，如今宫中大权在谁手中，想必娘娘清楚啊。是他。是他，是刘妃。正是他呀。刘娘娘觊觎正宫娘娘大位，才指使郭槐定下这狸猫换太子的阴谋啊。我和她情同姐妹，情同姐妹，
他怎么会如此心狠呢？唉，权势诱人啊！如今她也得偿夙愿，成了当今皇后了。你去告诉皇上，就说本宫要见他，快去告诉皇上！不可能啊，这不可能的呀！皇上因为娘娘生下了怪物，一直耿耿于怀，而且狸猫换太子一事难提证据，倘若声张出去，反倒让刘娘娘有了警觉，反而对娘娘和小太子都不利呀。难道就由任他上下其手，为所欲为吗？要忍，八王爷一再嘱咐要娘娘忍耐，他会寻个适当的时机揭发此事。娘娘千万不要因一时冲动，反而招祸呀。为了确保皇儿平安，哀家也只好忍耐，只好每天夜里焚香祝祷，祈祷上苍保佑皇儿，盼他不受伤害。既然如此，娘娘又怎会诈死逃出宫去，又怎会隐姓埋名长达20年呢？不错，皇宫内院门禁森严，冷宫更是严禁外人进出。当年太子年纪幼小，或可侥幸闯入，娘娘却是断无逃出之理。机缘凑巧，也就是那刘妃心怀鬼胎，她恨不得将哀家除之而后快。不知在哪里听到了消息，竟然向先皇诬告我，说哀家每天黑夜焚香是诅咒先皇。岂有此理！他竟敢诅咒于朕！皇上请息怒，你娘娘这么做只是一时想不开，臣妾相信她也不是真的那么怨恨皇上。生下妖孽，朕没有赐他死，他反倒怨恨起朕来了。启禀皇上，李娘娘生性温顺，不会怀此恶毒心肠，还请皇上圣察呀。陈总管，他若不是诅咒皇上，那他为什么要半夜3更的烧香呢？传令，奴婢在。传朕口谕，此地非7尺白绫，要他自尽谢罪。皇上，还请皇上三思啊！皇上，您就原谅他这一回吧。不行，朕意已决。陈琳，你是首领太监，这件事就由你去奉旨执行。皇上，大胆！你敢抗旨不遵？奴婢不敢，奴婢遵旨。卓怀，奴婢在。你是后宫太监总管，你听着，1个时辰之后，去冷宫验明正身。奴婢遵旨。先皇既然下旨赐死，娘娘又怎会逃过此劫？提起此事，也实在令人心酸。除了陈琳之外，冷宫总管秦凤也是个忠心之人。正当他们2人在无计搭救之时，为什么非要置我于死？娘娘，时辰紧迫，娘娘若不立刻逃出宫去，就性命难保。是啊，怎么逃？宫中禁地，守卫何等森严，逃不掉。
算了，不会有机会的。娘娘，请放宽心，奴婢有法子让娘娘逃出宫去。就算如此，郭槐不见尸首，岂肯罢休啊？一旦禀明皇上，究竟还是会被追回来的。回娘娘，有尸首。这话怎么讲？奴婢已安排好了替死之人。替死？是啊。于中，奴婢于中叩见娘娘。秦凤，他是……回娘娘，于中是冷宫的小太监，奴婢自他9岁进宫，便一直带在身边，由他替死，就有了尸首。真是难为你们了。可是郭槐奉旨验明正身，又岂会认不出来？由他替死，不是白白赔上一条性命吗？这没有用的。不，郭槐认不出来。他怎么会认不出来呢？娘娘或许从未见过人一死之后的情形，奴婢在宫中多年，却见过不少案例，吊颈而亡，大多数面呈青紫，颜容扭曲。若不仔细辨认，是很难分辨原来容貌。可是郭槐他要是仔细辨认怎么办呢？那郭槐心怀鬼胎，问心有愧，谅他也不敢正眼去看。娘娘，奴婢相信，这一定能瞒过郭槐的。不，就算郭槐认不出来，本宫也不能为了自己活命，而让于中去替我死啊！任何人都没有这个权利，让他做这样的牺牲。启禀娘娘，奴婢是自愿替死的。你说什么？奴婢自幼进宫，跟随秦总管学到了不少忠义的道理，能为娘娘替死是奴婢的福气，奴婢心甘情愿。不，本宫不同意。请娘娘成全奴婢的一片忠心。让你替死，固然可以让你得到全忠，可是本宫却成了不义之人，本宫万万不能同意。娘娘，娘娘，请娘娘和于中互换衣服。奴婢在城外已安排好了人接应，再迟，郭槐一到就来不及了。不，请娘娘为太子殿下着想啊！若娘娘奉旨归天，太子殿下恐怕永远不会知道娘娘是他的亲生之母啊！娘娘，你怎么又能忍心让太子殿下认贼作母，终其一生呢？只要留得性命在，终有一天，太子殿下和娘娘能够母子团圆。届时，非但能洗刷娘娘的冤屈，更能让这是非黑白、善恶对错昭然于世啊！请娘娘成全。好，本宫深受你们一片忠心。谢娘娘。好一个忠肝义胆的小于中！无论是于中，还是秦凤、陈琳，他们都是哀家生命中的贵人。若无他们帮助，哀家
恐怕早已命丧九泉。娘娘，既然那秦凤替娘娘安排了接应之人，又怎会让娘娘流落至此，饱受穷困苦难呢？也是造化弄人，秦凤的确派人接应了哀家，而那个人在接应哀家前往避难之所的途中，不幸染病身亡。哀家举目无亲，四处游荡，盘缠用尽，只好乞讨为生。那个张毅原本是个小乞儿，哀家将他收为义子，相依为命。如今他已长大成人，以卖菜为生，奉养哀家。日子过得虽然清苦，倒也能够勉强度日。宝琴，臣在。如今你已经明了了此事的来龙去脉，哀家的冤案，你可还敢接？回娘娘，如今已无关乎敢或不敢。保朕身为人臣，却徒令太妃娘娘蒙冤受屈，一事不忠。如今保朕定当竭尽心力，为太妃娘娘平反。有你这句话，我就安心。林娘娘，事关重大，不可不慎。为求掩人耳目，请娘娘全充包拯失散多年的远房表亲，也好名正言顺同返京城。恳请娘娘恩准。一切就依你。谢娘娘。娘娘，学生敢问，娘娘的双目是如何失明的？哀家也不清楚，不知什么时候就看不见了。可否让学生替娘娘看看？哦，公孙先生还能治病？公孙先生精通岐黄之术，或可查出些端倪。既然如此，就有劳公孙先生看看吧。公孙先生情形如何？大人，老夫人是因为念子心切，终日以泪洗面，导致哭瞎了双眼。可有复明之计？拖延时日过久，恐怕难下定论。学生尽力而为。大人如今作何打算？此案牵涉太广，一时尚难有对策。然而无论如何，都必须尽快回京，以免夜长梦多。王朝马汉在，准备一顶软轿为老夫人代步，一旦准备妥当，立刻启程回京。是。张毅可要随行？不，他若随行，恐会起人疑窦。让他留在庙中，不得对外声张。是。
启禀庄主，展大侠到。有请。是。南侠展昭亲临陷空岛，卢某未曾远迎，还望展大侠休要见怪。詹某不请自来，失礼之处，还请庄主海涵。好说好说，来，请坐。庄主请。请。詹某今天的来意，庄主想必心知肚明吧？不错，请恕詹某直言。詹某与吴蜀无仇无怨，纵有冤仇，也应该依江湖规矩，而不该惊动官府。更何况是皇宫大内，不知卢庄主对此有何说法？展大侠应该心中有数，我弟这么做就是为了“御猫”二字。御猫二字对詹某毫无意义，对吴蜀兄弟更无不敬之心，还请诸位明鉴。可我们五弟却不这么想。白兄可以对詹某不满，却不应该惹上官家。五弟的行事的确有些莽撞了，但我卢某兄弟五人同声一气，自当力挺。展大侠若有所责怪的话，我们兄弟共同承担。吴蜀兄弟重情重义，江湖皆知。正因如此，展某更望此番前来能够善了，还请庄主大度赐还皇上玉佩。展某衷心感谢。展大侠，陷空岛吴蜀无心与展大侠为敌，更无意招惹官家，只是事已至此，彼此还少不得一番较量啊。庄主此举又有何意？比武教技点到为止，这三弟四弟均已败在展大侠手中，只要能将我们五兄弟一一击败，卢某天为吴蜀之首，自可做主，将玉佩奉还。倘若败的是展某呢？五弟争的不过是一口气，届时江湖朋友自然会知晓，到时玉佩仍交展大侠带回。展大侠，你以为如何呀？既然如此，恭敬不如从命。庄主要比的是这木桩刃。不错。卢某自认在轻身功夫上稍有专攻，就向展大侠请教轻功了啊。钻天鼠一身轻功独步江湖，展某有幸得以见识，可不知道要如何比法。你我二人分居庄头，相互追逐，以先落地者为败。倘若僵持不下，岂非胜负难分？那倒容易，我们燃香为祭，一炷香之内若不分胜负，展大侠恐怕不能视为过关。展某明白了。不过这木桩我浸淫多年，怕是对展大侠有所不公啊。无妨，展某尽力就是。好，不愧是南侠展昭，三弟四弟，燃香。是。庄主，请。请。
詹大侠身手不错，庄主也不差。注意了！詹大侠，没有时间了，庄主请留神。战争好计策。好腿！卢庄主，承让。卢某输的是心服口服。等我，这儿，啊，还有那儿也有。等我，这方圆10丈之内，我都布满了地雷。难道你真要这么做？如果我真的败在他手里，此地就是我和他的葬身之地。老夫人请用茶。有劳你了。老夫人是包拯尊长，亲奉茶水，自是理所当然。20年来，让老身总算有了依靠。可惜我双目失明，无法亲眼目睹你的容貌，终其一生只能凭空臆测了。老夫人请宽心，老夫人失明的原因，学生已然明了，或许能找出方法，让老夫人尽快复明。哦，有可能吗？有可能。据学生所知，的确有类似的患者，在经过诊治调养之后得以痊愈。果真如此，公孙先生，老夫人，请务必帮助老身，眼睛复明。老身还想在有生之年，看看许多人、许多事，尤其是想看到那些陷害我的奸人得到应有的报应。老夫人，你的演技最忌讳的
就是动气，也不宜伤心激动。还请老夫人多多保重，以便于学生为老夫人诊治。医者之言，不能不听。老身遵命就是。学生不敢。旅途劳顿，老夫人多事休息，稍后仍要赶路啊。好，你们去忙吧，别招呼我了。是。你们4个在此，随时听候老夫人差遣。是。大人返京之后，打算如何着手？公孙先生估计，太妃娘娘所言之事，真假如何？学生以为90%是真。不错，本府也如此认为。不过，太妃娘娘所言之事，除却亲身经历之外，其他全都来自陈琳。大人对陈总管又知道多少呢？陈琳虽是皇上多年，甚至可以说，皇上在宫中是由陈琳一手带大，故而皇上尊封陈琳亚父称号。既然如此，皇上登基之后，陈琳为何没有向皇上陈述当年的往事呢？这一点本府就不得而知了。不过皇上登基不久，陈琳就告老还乡，想必他自有道理。大人，学生以为，若想查明当年往事，恐怕还得从陈琳身上着手才是。不错。太后与郭槐乃是太妃娘娘口中的奸人私党，想必不会自成罪行。回京之后，本府立刻查明那陈琳的退隐之处，也好寻他问明真相。除此之外，还有一个人是关键。八王爷。大人与八王爷私交甚笃，大人何不直接请教于八王爷呢？不行，此案牵连太广，轻则朝野震惊，重则动摇国本。本府必须先以言语试探，再伺机查询。大人顾虑甚是。这些事也的确是多事之秋。大人陈州督镇铡了庞玉，白玉堂却同时夜闯进宫，盗配流书。如今大人更是在无意之间查得一桩惊天动地的陈年旧案，接下来只怕往后大人要更加劳心劳力了。既识君路，忠君之事，本府理当尽力而为。只是展护卫只身独闯陷空岛，究竟能否追回玉佩，却让本府颇为挂记啊。学生相信，展护卫绝不会有负大人所托。但愿如此。展大侠果然名不虚传，不过卢某武帝在我兄弟之中武功最高，展大侠却未必能够轻易过关呐。锦毛鼠白玉堂武功精湛，名震江湖。詹某无心与白五爷较量，若白五爷肯赐回玉佩，
詹某敏感五类。展昭，我入宫盗配为的就是你。你既然来了，这场比斗就免不了。詹某与白五爷并无过节，白五爷又何必苦苦相逼呢？哼，毛鼠乃是天敌，展大侠又何必明知故问？玉猫二字是皇上所封，詹某无意对吴蜀不敬。江湖朋友却不这么认为。那好，詹某承诺，从此以后永不用玉猫二字。可却堵不住江湖上悠悠之口。詹某已经退让至此，那白兄言下之意又该如何呢？你我分出高下，定出胜负，除此之外，别无他法。五弟，大哥，事关吴蜀名声，莫再相劝。既然如此，詹某就向白五爷讨教一番。比武切磋，点到为止。大哥，刀剑无眼，江湖中人又岂会在乎？不过，先请几位哥哥退出10丈之外，以免妨碍展大侠施展。展昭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白兄意所何指？你为何剑不出鞘？你是存心看不起我白玉堂？白兄误会了，既是切磋比试，又何须兵刃相见呢？不是切磋比试，而是为了名誉而战。如果你不肯放手一搏，休怪我毁去玉佩，让你交不了差。来得好！这下有热闹看了，我也想看看究竟谁比谁强。展昭似乎未尽全力啊，看着形势有点怪。
南侠展昭也不过如此。白五爷果然高明，展昭佩服。如今江湖上人总该知道，皇上封的御猫，毕竟还是比不上陷空岛无鼠。老五，这下可给我们兄弟扬眉吐气了。战大侠，武帝是侥幸获胜。不。武帝败。三哥，你这话怎么说？他长剑已断，若不算败，难道真要他血溅当场吗？不错，三弟，你把话说清楚。大哥，请看，这是竹剑。这，展昭。请听展昭一句肺腑之言。詹某原本无意与吴蜀为敌，更无伤人之心，故而只能以竹剑明志，还请诸位包涵。武帝，展昭，白兄，同是武林中人，江湖同道，詹某对吴蜀兄弟侠义之风，常有惺惺相惜之感，还请白兄撇去成见，赐还玉佩。武帝，大哥不必多说了。二哥，我来了，我来了，老五，你赢了。不，啊，我输了。不过，不是输在技不如人，而是输在气度。南侠之所以称为侠，我白玉堂今天总算见到。白玉堂输的无话可说。玉佩奉还。吴蜀势力莽撞之处，还望展大侠不要怪罪啊！吴蜀兄弟信守然诺，展某佩服。惭愧，为了这个虚名，险些断送了吴蜀的声誉。这武帝之错，也就是我五兄弟之错，还请展大侠回京转禀包大人。如果朝廷要追究刑责，吴蜀绝不会逃避，随时接受包大人的惩处。罗庄主，请放心，玉佩是由白五爷主动奉还，展某答应庄主，绝不会将他缉捕归案。怎么不见白五爷？老五虽然输了，可是面子上挂不住，想必是躲起来了。武帝啊，幸亏是认输了，否则这雷一响啊，可就糟了。在韩二哥的火药地雷阵前，恐怕展某也难以幸免啊！哎，不，展昭，别再提了，这事儿本来就不光彩，如果要再提的话，我也得找地方躲起来了。展大侠，难得来我陷空岛，何不在此盘桓几日再走啊？不，皇上限期追回玉佩，想必包大人此刻是心急如焚。詹某必须马上启程回京，他日有空再登门拜谢。那好，那我们兄弟就不留展大侠了。四弟啊，在，你亲自送展大侠过湖。好，没问题。不敢有劳蒋四哥。放心，这次我不会把船拆了。告辞。告辞。请。这展昭果然是个英雄豪杰呀！哎，二哥，武帝要是没认输，
你睁眼抱着地雷？这个嘛……哎，我可是告诫过你，不准用这地雷啊！啊，哎呀，我就实话跟你们说了吧，反正武帝也不在这儿，我埋的呀，那根本就是空地雷，它没装炸药啊！你呀你呀！启文部，他日有空，詹某必定登门拜访。好，如果有需要，随时知会我们兄弟，我们会立刻赶到。献公道无属，肝胆相照。詹某今天总算是见识了，蒋四哥，后会有期。后会有期。好一个羽毛展昭，在下心服口服。你且先行退下。是。娘娘，府衙内并无女眷，这厢房乃是为包拯嫂娘来京暂住所备，不周之处，还请娘娘见谅。无论是何处，都要比那破屋强多了。包青口中的嫂娘是何许人？怎么会有如此怪异的称呼？回娘娘，包拯自幼父母双亡，乃是长嫂带大，故而以嫂娘相称。这倒颇不寻常。嫂娘至于包拯，虽无生育之恩，却有养育之情，故而包拯始终以人子之礼视之。包青能视长嫂以孝，的确是难能可贵。所谓百善孝为先，无怪乎能成为朝廷支柱，社稷栋梁啊！娘娘谬赞，包拯只是略尽本分而已。哀家可羡慕得很呐。娘娘请宽心，一旦全案查明，彻底平反之后，娘娘定可以与皇上重续天伦。然而在此之前，还请娘娘多加忍耐。哀家自知此案难办，所谓事不关心，关心则乱。也罢，哀家一切静待包青安排吧。是，包拯立刻着手。你奉旨陈州督镇返京，为何不进宫面圣交旨呢？若非奉诏，夜不入宫，乃是宫中的体制，包拯岂敢不准？再者，惊扰圣驾总是不该。明日早朝之后再做禀奏也还不迟。他可是个好皇帝。皇上年事虽轻，却老成持重，称得上是一位仁德之君。那就好。哀家20年前总算是和他见过一面，那时候他才7岁。不知现在长成什么模样了。皇上英武威仪，与先皇颇为神似。是吗？哀家恐怕永远也无缘亲眼见到他了。娘娘请宽心，公孙先生博学多闻，医术精湛，包拯相信他定能
令娘娘双目复明。那就寄望于他了。大人，学生翻遍医书，搜尽枯肠，总算是不辱使命。哦，公孙先生可是已有医治之法？大人，老夫人抑郁终日，以泪洗面，双目血路受阻，挚爱难通。久而久之，经脉受损，导致失明。然而状似真盲，实则却是假盲。哦，何谓假盲？老夫人的失明只是暂时，而非永久。学生若是以金针过穴之术打通血脉，再佐以活血明经之药，滋补调养，学生确信当能痊愈。如此甚好。就劳公孙先生明日一早就开始为娘娘诊治。是，学生遵命。大人，王丞相来访。相爷怎会在此时前来？快请至花厅说话。是。相爷请。相爷，请坐。相爷营夜来访，可是有何急事？包大人，该着急的应该是你吧？你怎么反倒像没事人一般呢？相爷此话怎讲？皇上下旨要你去陈州督阵，你怎么竟然把安乐侯庞玉给铡了呢？那庞玉克扣赈粮，私吞赈银，更假借赈灾之名，广征民工，营造私宰，强弱民女，成其私欲。数十万灾民非但未蒙朝廷恤灾之力，反遭欺压荼毒之害。包拯既然奉旨督政，若不扎他，岂非有亏职守，愧对皇上？老夫早该知道，当初皇上让包大人前去陈州督阵，那就注定了会要庞玉的性命。相爷，莫非相爷认为包拯处置失当，或是皇上指责包拯所为不该？不是，那倒不是，只是你好歹先禀奏过皇上，再办庞玉也不迟嘛。时势所逼，情非得已。若不当机立断将他处死，非但民愤难消，民怨难平，一旦饥民被逼，沦为盗贼，灾民被迫结为暴民，一场浩劫于焉而生。届时朝廷威信荡然无存，又岂是皇上所乐见？老夫也知道包大人言之有理，皇上也明白包大人所作无差，可是皇上毕竟要面对庞太师与庞娘娘嘛，这父子连心，姐弟情深，皇上实在不堪其扰啊。若是如此，且让包拯面见太师与娘娘，或可为皇上分忧。不，千万不可！皇上就是担心包大人与他们碰上，所以才要老夫半夜赶来知会你。皇上已经下旨，要庞太师陪着庞娘娘前往陈州，为那庞玉料理后事，并且要老夫转告包大人，明日早朝之后前往御书房面圣。可是不准再提那庞玉的事了。是，包拯遵旨便是。还有，
贼人夜闯进宫盗佩一案，皇上势必要追问，所以老夫特来提醒包大人要预做准备。那块玉佩对皇上至为重要，无论如何都得追回来，否则此事，恐怕是难以善了啊！多谢相爷提醒。还有一件事，相爷，看来包拯替相爷的确惹了不少麻烦呐。老夫要提的不是公事。哦，相爷请讲。听说包大人从陈州带回来一位亲眷。相爷何以得知？包大人一向公而忘私，夫人家小均在泸州老家，从未进京。这回从陈州带回一位亲眷，反倒轰动了京城啊！相爷取笑了，那是包拯一位失散多年的远房亲眷。哦，失散多年，得以重聚，倒也难得呀。相爷，这位老夫人不幸双目失明，大人将她带回京城，是要学生为老夫人治疗。哦，那能治得好吗？学生尽力一试。好，既是包大人的亲眷，不妨前来相府走动走动。老夫那位夫人呐，可是出了名的好客呀。是，多谢相爷抬爱，包拯日后定当安排。好，皇上交代的话，老夫都带到了。老夫想说的话也已经说完了。包大人连日奔波，想必累了，老夫不多打扰，就此告辞。包拯恭送相爷。不，你知道，老夫最怕麻烦人了。是，包拯遵命，相爷好走啊。想不到，老夫人进府的事居然传了出去。不碍事。公孙先生应对得体，应该不会弃人以斗啊。展护卫尚未回来，明日大人面圣之时，打算如何向皇上禀奏啊？实话实说。展护卫有把握把玉佩追回？回皇上，臣确信展护卫必能不负所托。那夜闯进宫盗佩流书的究竟是什么人？据展护卫指称，此人来自江湖，人称锦毛鼠白玉堂。只因皇上赐封展护卫玉猫称号，心生不服，故而入宫盗宝，意在逼展护卫出面，而并无不利于皇上之行。朕自诩无愧对于臣民百姓，倒也无惧。倘若惊吓到太后，岂非陷朕于不孝？你执掌开封，却让人闯入进宫，朕要听听你怎么说。回皇上，那白玉堂武艺超群，宫中卫士恐怕皆非其敌手，遭他闯入，是因力有未逮。然而包拯也难脱失职之嫌，请皇上下职降罪，臣绝无怨言。皇上，案发之时，包大人与展护卫均不在京师，所谓鞭长莫及，还请皇上不罪免罚。行了，这点道理朕岂会不明白？只是那白玉堂入宫盗佩，是因为朕封展昭御猫之故，乍听起来怎么像是朕的过错了？臣惶恐，臣绝无此意，请皇上慎查。朕不是怪罪于你，只是不满那白玉堂。
好了，一旦将他擒获，立刻把他带进宫来。朕倒要看看他是何方神圣，竟然偷到朕的身上来。臣遵旨。对了，府上那位亲眷眼疾治得如何了？包大人休怪老夫，你携眷返京极不寻常，就连皇上都有所耳闻。皇上问起，老夫怎能不说？相爷，哎，的确不能怪王丞相，是朕主动提问的。皇上日理万机，操劳国事，包拯不敢因私务而惊动皇上。这就是包青的不对。你乃是朕的肱骨之臣，朕表示关心，难道不对吗？臣不敢。哈，包大人，皇上是以仁孝治国，既然尊长有疾，子侄焉能不忧啊？包大人公务繁重，若是再为家务所累，岂不反倒让皇上心中不安了吗？这包拯绝不会因私害公。行了，朕知道你一向公而忘私，既然朕已开口询问，难道包青就不打算回话吗？臣不敢。那位老夫人正在府中由公孙先生整治，请皇上万勿挂心。好，公孙先生神医神术，想必能够治愈。若需要宫中御医协助，包青尽管开口。谢皇上隆恩。照方抓药，细火慢煎，每日3副，饭后服用。是。公孙先生。老夫人。老身这对眼睛，你真的能治好吗？回老夫人，学生自信，有8、9分的把握。若果真如此，公孙先生真不愧是老身的再造恩人了。学生不敢。不过有一件事情，务必要请老夫人全力配合。严医治病，当遵医嘱，此乃天经地义之事，请公孙先生明讲。是。老夫人的眼疾，非一朝一夕所致，实乃因思念亲人，过度忧伤。如今学生施以金针过血之术，再佐以明目活血之药，只要安心调养，当可痊愈。不过在此期间，千万不可焦虑激动，否则恐会前功尽弃。这一点，尚请老夫人要多加克制。好，公孙先生的嘱咐，老身会牢记在心。多谢老夫人。公孙先生所言是真，亦或是只为了安抚老夫人？大人，两者皆有。学生担心大人追查此案之时，老夫人会饱受刺激，一旦过于激动，非但对病情不利，甚至有碍于大人查案，故而先期诱导，防患于未然。公孙先生果然顾虑周到。大人谬赞，但不知大人打算由何处查起？南清宫八王爷府。包大人若再不回来，本王可就手痒难耐了。果儿陈州事了，包拯就立刻赶回京了。没想到包大人也会口出狂语啊！不该呀！王爷怎知包拯所言不实？贼人夜闯进宫，盗配流书，惊扰圣驾。包大人难道不是为了此事赶回来的吗？的确难逃王爷法眼，
正是为此。追查的如何了？展护卫已前往追击，日内当可将玉佩追回。那就好。若是追不回玉佩，皇上势必耿耿于怀，睡不安枕了。圣驾遭到惊扰，皇上心中不悦，包拯犹能理解。为了一方玉佩，让皇上耿耿于怀，却让包拯不解。此佩对皇上来说意义非比寻常。包拯愿闻其详。那方玉佩原本是太宗皇帝生平最爱之物。先皇被立为太子之时，太宗皇帝便以此玉佩相赠。如此说来，那玉佩乃是先皇传于皇上的遗物。不，皇兄当年将此佩赐予了一位宠妃。但不知是哪位娘娘？是……往事已矣，人事全非，不提也罢。那么玉佩又怎会到了皇上手中啊？皇上7岁那年被选立为太子，进宫之日，偶遇这位皇娘，二人一见投缘，便以此佩相赠。自此，皇上终日随身佩戴，从不离身。此佩被盗，皇上自然难以释怀了。先皇遗物辗转重回皇上手中，也可称得上是冥冥之中自有天定了。这位皇娘对皇上期许甚深，而以仁孝2字相勉，这也是皇上立志以仁孝治国之因呢。难怪皇上对这玉佩如此在意。但不知那位皇娘如今又在何处？20年前便已因故身亡了。下棋，不说这些陈年往事了。是。